来让大家感受一下什么叫做枯木逢春。这是我山上的一棵桑葚树，当时因为需要种植别的树的原因，所以把它砍了。然后经过时间的许久，然后它都被那个白蚁给侵蚀了，它都已经枯掉了。然后呢，你看这边稍微手轻轻一拨，它就干枯，它就掉落了。但是呢，这边呢，它就慢慢的长出枝条，枝条里面呢，你看它的有那个芽点已经出来了，到时候它会长出叶子来。这就是我们看到的所谓枯木逢春，大自然真的好厉害呀！